今日这一站啊，包括日本和美国关乎台湾的 COVID-19 疫苗是陆续到货。中央疫情指挥中心是特别将有新的妇女朋友纳入到第六类的公费施打对象。嘉义市政府嘛来宣布，对即日起有接种疫苗的妇女朋友，会当伫咧拜一到拜五打电话到嘉义市的圣玛丽婷病院、嘉义基督教病院、卫生福利部嘉义病院、嘉义人民病院和嘉义市东区各有赛区的卫生。以药接种疫苗，其中在莫德纳佮 A G 疫苗下，会当选择品牌来做。为着降低有新的妇女朋友感染到 COVID-19 的风险，避免影响到胎儿的健康，中央流行疫情指挥中心将有新的妇女纳入第六类公费疫苗下的接种对象。嘉义市嘛随即宣布，对即日起开放有新的妇女预约接种 COVID-19 的疫苗下。嘉义市东区卫生所伫咧一透早，就陆续接到民众询问和预约的电话。嘉义市的这个孕妈妈可以开始向我们的嘉义基督教医院、天主教圣马尔丁医院，然后以及台中荣总嘉义分院、卫生福利部嘉义医院以及东西区两区的卫生所来开始预约注射这个新冠疫苗。那注射的时候，请记得带健保卡以及孕妇的健康手册。接种疫苗之前应该和医师来详细的讨论相关的风险以及效益。我们是可以从目前的这个提供的疫苗，包含莫德纳以及 AZ 中来择一来选择施打。接种疫苗是除了保护自己，也可以保护其他人，更是控制整体疫情的一个关键有效的方式。希望大家能够把握机会来及早做预约来做施打。中央将有新的妇女纳入到 COVID-19 疫苗下公费注射的对象。消息传出，让真侪原本真烦恼的感染到肺炎的妇女朋友继续放心的。但是嘉义市政府卫生局嘛特别提醒，有新的妇女朋友如果想要注意防射，伫咧注射进前，依然是爱含医师详细来讨论到风险含接种的效益。基本上孕妇的话还是属于比较是高风险的族群，所以还是建议可以的话，如果跟医师讨论完之后愿意施打，还是建议施打。那当然施打上会对于宝贝或者是自己本身都是有一些保护力。那施打疫苗的部分呢，其实目前有好几种疫苗都是可以在孕妇身上施打。那现在目前还是以 mRNA 的疫苗这个部分是比较优先考虑施打的。就是现在政府有让我们可以选择不同的疫苗，就是除了 AZ 之外，像医生他们也都有建议说莫德纳的疫苗会比较适合孕妇施打，那可能就会考虑选择比较适合孕妇施打的来做施打这样子，然后保护自己也保护宝宝。嘉义市对即日起开放有新的妇女朋友预约接种 COVID-19 的疫苗下，目前有莫德纳和 AZ 的疫苗下品牌提供选择。负责的病院包括嘉义基督教病院、天主教圣玛丽婷病院、台中荣总嘉义分院、卫生福利部嘉义病院和东区各有赛区的卫生所，提醒有新的妇女朋友伫咧注意防射进程，爱心预约。伫咧注射同工嘛，爱会记住扎着健康手册来完成接种。最新新闻就丁顺王小三加一起彩虹报道。当你收到接种通知的时候，请你携带身份证和健保卡，在当天的预约时段，请你务必提早到，做好准备。我们只开放一位陪同的人入场，但是陪同的人就需要扫描十连制 QR Code 再一起进场。当您坐在位置等待的时候，要先听听卫教的知识，你马必搞卡放心。我们安排了疫苗接种特约计程车以及富康巴士，请留给有需要的人。你也可以事先电话预约哦，现场也安排门口车辆接送区和轮椅借用的服务，方便咱的许多或是行动不方便的好朋友可以来使用。当你抵达的时候，也能够快速的分流，这是第一个快打流程的升级。有事先预约，就可以很快核对基本资料卡，30秒内完成报到，
不必大排长龙。随后在志工以及行政人员的带领下进入了接种站，做定位后会请您填写个人健康相关资料，再依序由分组的医护人员移动至接种者的座位旁，采取一位医师问诊、两位护理人员施打疫苗的方式，让接种的过程更为流畅。这是第二个快打流程升级。接种疫苗后需要留下观察30分钟，后续以排为单位分批离开接种站，离场的时候也要配合工作人员的指引哦。这是我们第三个快打流程升级，我们一起再努力，一起再加油。因为疫情，我们更应该勇敢团结，家己去加油，台湾加油。